直播打呼噜，国服露娜一个送应战单挑教辅，加油上来就叫嚣要打父子局，并嘲讽他手法不如有痕。你的手法不如有痕，说白了。666，真的，我觉得你手法不如有痕，那飞来飞去很快的。我感觉你这手速有点像老年人。一个宋文言哪里能忍，当场用实力让他闭嘴。但露娜前期强度太低，上来就被加油吕布一刀劈成残血。我妈的，你吃到线。紧接对方更是直接开始卡线，但凡一个宋胆上前就得来一刀。本想原地回城补血，没想到加油竟然还敢强行越塔，细节后撤一小步，当场让他原地化身为小丑。这干嘛呀？我操！等到4级解锁大招，这下终于轮到一个宋表演了。虽然在第一时间躲开加油大招，但还是吃到了伤害，这导致他血量下降，迅速仅剩丝血，不敢再继续上前。细节制造一个撤走的假视野，紧接回头蹲伏再逃。加油完全没意识到此时一个宋还在逃离。紧接更是利用兵线不停越塔消耗加油的血量，不上前守塔防御塔就得爆弹，守塔又得被消耗，简直是无解的局面，也因此一个宋轻松拿下胜利。然后没了哟，人精吗？第二局加油选出坦度和单挑能力极强的夏侯惇，然而上来却是被一个宋当成火把不打，根本甩不开。我这是不是有点太残忍了？然而就在博弈的关键时刻，手机突然卡顿，严重影响操作，看来必须得换个好一点的手机了。但是新手机太贵，没舍得换，所以我决定买一台便宜的二手手机。正好我发现转转的二手手机好划算，像我这台苹果14才2500，比新机便宜了2000多。转转官方验的手机都经过多轮检验，比一般的二手更靠谱。而且转转不只有手机，M1芯片的苹果本也只要2000多。买靠谱的二手，我推荐转转。随着装备的成型，加油坦度越来越高，残血还想秀操作，结果被对方一个斩杀当场制裁。我靠！我还忘了他有斩杀了。双方一直僵持到19分钟，一个宋忍不住率先出手，躲过加油关键一技能的同时，打出一套丝滑的月下无限忍。下波加油选择主动出手，依旧无法打并接，被一个宋拉扯的相当难受，根本没机会输出。第3把一个送上来，就凭借狂暴将加油压成残血，还想尝试越塔，结果反被加油一个一手当场重创。没打死，急了。也因此加油率先来到4级，取得绝对的优势。知道一个宋还没有位移，果断开大强行留人。怎么有大了？我操，他怎么有大了？我直接认输吧，不想打了，我就打电进去了。投降了，不想玩了，我打电进去了。前期的巨大差距使得一个宋在4级时依旧难以取得优势，一波对拼下来，反倒是他被打成了残血。丝血情况下尝试反杀，结果自己也被遗憾换走。最终一个宋虽然拿下胜利，却也留下一辈子的污点。因为加油可以失败无数次，但只要你敢输一把，就会成为他的素材。碾压，纯纯就是碾压。哎呦，这么纯属意外，我去，没想到，一节越塔那个失误，要不然你就炸了。你打不过就打不过，你意外什么？你告诉我，你打不过我就是打不过我，能不能不要着急？666。